白萝卜被誉为冬季小人参，甘甜中带点辛辣，是一蔬一果的一种食材。冬季寒冷干燥，人们极易感冒咳嗽。今天来做个养生汤，对反复咳嗽有很好的食疗效果，还可以预防感冒。准备一根白萝卜和一个梨，加些食盐，把梨皮搓洗一遍。梨具有润肺止咳化痰的功效，特别是梨皮止咳效果更好。梨和白萝卜搭配在一起，可以很好的调理脾胃，从而减轻感冒咳嗽的发生。萝卜皮的营养是非常丰富的，千万不要舍弃，只要把它好好的清理干净。清理好以后，再用清水冲洗一遍。接着把梨切成2半，再切成薄片。梨核不用去掉，熬汤的效果更好，因为梨核和梨皮是含有芳香物质最多的。切好先装入盘子里待用。白萝卜切掉一半，用一半就可以了。对半切开，再切成薄片。冬天天气干燥，喉咙常感到不适，萝卜可以解体内的燥气，具有除燥生津、化痰止咳的食疗效果。切好先装入碗中待用。再切上几片生姜，切成细姜条。锅中倒入半锅清水，把食材都放进去，加入几颗红枣、2块红糖和1块冰糖。大火煮开后，转小火炖20分钟，煮到萝卜软烂就可以了。关火盛入碗中。煮过的萝卜晶莹剔透的，可以吃上一些，非常的甘甜，一点辛辣味都没有。这个汤水是咳嗽病人很好的辅助治疗食品，对反复咳嗽有很好的食疗效果。每天喝上一些，还可以预防感冒。